上去慢一些，快点！加油！帮助我吧，帮助我吧，哥，帮我出来，帮我出来，哥！老实点。这位英雄，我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你最好少说话，要不我就把你的舌头割下来喂狗。啊！快点出来！是海丘船，在这个距离上，他们可以用剑将咱们一个个钉死在船上。来的是秦淮社哪位东主当面？快请上船一叙。飞云长剑，剑就是命，须臾不可操之人手。让他拿着吧。秦淮社李元清，见过大知司。原来是大东主当面，请恕文秀不恭。哼，元清此来孟浪，也实在怪罪不得大知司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海上的风浪虽大，亦非法外之地。某纵横半生，未领过吴越国一文俸禄，也未吃过前王一粒米。吴越之法，与我秦淮社何事？华龙社虽不成器，好歹有蒙冲8艘，海丘16，货船无算，往还高丽、扶桑、琉球3幅旗。在这东海之上，我等便是法。船可以给你，人和货不行。赤金500斤，买人买货。800斤，600斤，750斤。天下江山分崩离乱50、60年，谁的日子都不好过。650斤。是啊，乱世营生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700斤赤金，少1厘1毫。大东主自请回船备战。700斤便700斤，船外那小子送与某家，做个天头。1000斤，人和货我买了。啊，750斤买人和货，250斤买我自己。小人乃山岳社少东主，这南唐贼绑了我，索要货物为酬金。大知司只需扣下人、船、货，连同小人一并送往衡州。赤金1000斤，1厘1毫，聚会不少。大知司，这小子胡言乱语，
莫要被他所蒙蔽。星洲海上，信以为先。700斤吃鸡，说定了。大知寺真乃是信义君子，元清佩服。外头那个，价值250斤。大东主买吗？加价300斤，我买。涨到300了。大东主要跟吗？你与程昭月究竟有何干联？程昭月有2个女儿，一个16，一个12，确实有个儿子，尚在襁褓之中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要自称山岳少东？小人阿就问你最好说真话。若是有1句假话，便切你1只耳朵；若是2句，便切2只；若是3句，你的鼻子可就没了。这是真话。头却热了。铠甲，山文铠、乌锤甲2当铠都有，连明光铠都见了一副。李元清，他本就是南唐的坐探头目，黑云都的都帅，何必不辞辛劳远赴波涛，跑到吴越来买甲？南唐的兵也不至于穷到这等地步啊！应该是带别人卖。秦淮说自己不需要买甲，他将人都买去了，便是不想让你查到上家的身份。等那小子醒了，或许能问出来。总觉得这小子像一个人。250，你醒了。快喝了。什么时辰了？这是何处？你发了1宿的热了，出了这许多汗，又酸又臭，这张榻怕是要不得了。这是阿舅特意给你开的药，喝了便好了。给，甜的。你饿了吧？你的吃食在外面，我去给你拿来。